兄弟们，真是盼星星盼月亮，终于下了啊！看咱昨天露营的地方，在一个公园里面，我勒个都下的还真挺大，这一下雨了，特别凉快。兄弟们赶紧进来了，给兄弟们淋坏了，擦一擦，擦一擦。下雨真是太爽了，这一下雨也不热了。咱的3轮小黄车里面老凉快了，现在已经不到30度了，这个不到30度，这个我看多少度？啊，这个才27.5度呢。其实昨天晚上就不热，昨天晚上也就30度以内啊。昨天晚上睡得还挺舒服，在车里面。咱现在已经进入到登峰了，离少林寺还有10公里差不多。等雨停了，咱就过去。还有，我发现这个登峰有很多的山，但没想到这个河南大平原也有这么多山。啊，这都10点多了，这个雨还在下，兄弟们，而且越来越大了。感觉已经变成倾盆大暴雨了。唉，赶紧停吧，停了去整点吃的，还没吃饭呢。啊，这么大。雨停了，兄弟们，接下来咱去吃点东西啊，然后找地方给车充电，车已经没电了，昨天干了100来公里，充满电之后咱再去少林寺。一碗香锅面啊。啊。别的还要不要了？别的不要。一共48块3，48，说你。来吧，兄弟们，河南羊肉炝锅面。我看那小颜色，我很有食欲啊。这一份是15，还整了一个猪蹄，猪蹄是40多块钱一斤啊，还买了一个，还给他皮牙子，哇，厉害了！来吧，多了不喝，少了不落，兄弟们先走。这绿色是啊，真不错。有点烫，很有味道。羊肉，它的羊肉是炒的。这个面好像也是鲜面条。还有一块猪蹄，感觉跟果冻一样。入口即化。是虎皮状的，它好像是油炸的。味真足。OK 了，兄弟们，电已经充上了啊，交流装、直流装都有。在这个酒店里面，哇，这个酒店里面都是武术酒店啊，真的，这个登峰，空气中都弥漫着这个武术的味道，好多的武校。看那边，这个叫什么？鹅坡武校。我刚才从那边过来，这一路全是武校。你看这边也是一个武校，这个叫啥武校？来看一下，我的个都，感觉这个学校还挺大的。哇，这个叫嵩山精武学校，也是学武的。而且我从那边过来，那边有好多，我在地图上一搜，没有100个，也有80个，我觉得。那里全是武校，这就是武校，兄弟们。现在都没有练武的，可能都在上文化课，但是文武双修的学校。这个武校它都不放暑假嘛？按理来说，这个武校应该也得放暑假吧？对吧？现在才7月份，7月份应该还没开学吧？哎，是刚放假还是没开学啊？7月份应该是6月底放假，这应该是放假的时候。我说学校里面怎么那么安静，没多少人，有可能就放假。在车里面躺了一会儿，太热了，待不住。这一会儿太阳出来了，太阳一出来，咱们车里面跟个火炉一样。
啊，这个车棚嘛，还有一个车棚，这还能凉快一点。哇，这开始训练了，兄弟们啊！哇，这腿踢的，我勒个都，这么狠吗？都踢到头了，不怕把头给踢破吗？啊！哇，这边还有，这练棍呢。啊，这属于少林功夫，对吧？少林棍法。哇！哎，你看他这个墙上还搞了这种钢丝啊。他们都会武功，直接飞檐走壁，这钢丝能挡得住吗？看啥这个？哎，咱在这个地方偷吃学艺也可以啊，也不用去少林了。这不就是精武学校吗？哎，咱就在这偷学一下。我这个踢得真高呀，快踢到头了，而且踢得很整齐，感觉都不大啊，这年纪，也就最多也就初中，可能都是小学生了。兄弟们，又碰见老铁了，还给咱整了奶茶。我这刚从那边充完电啊，想过来看整点吃的，吃完咱去少林寺了。还溜达呢，看有啥吃的。哎，老铁过来，哎哥，你怎么来这儿了？我说我走着就走到这儿了，直接扔给咱一杯奶茶，说合个照啊，合个照，直接就跑了，两个帅哥。感谢河南登峰老铁。到站了，兄弟们。不过这是少林寺的停车场，离少林寺还有2公里。少林寺在山上，车开不上去，咱得徒步上去了。但是这太阳马上下山了，咱上去我估计啊也得天黑了。我在想咱还去不去啊？今天不行的话，等明天再过去了。好多游客现在都下山了。这能坐直升机啊，兄弟们！直升机飞行体验369，满3位乘客起飞。哇，这有一个武僧雕像呢，阿弥陀佛！哇，这么大，这么高。这上面往前走，应该到游客中心了，那边是售票的。过去看看。不到。进不去了啊？进不去了？现在进不去，我也进，明天进。你看，你停止卖票了，5点半都停止了。票多少钱？他这80。你在那给你照相，你看效果。2个景一块照的，富贵石大门，嵩山。谢谢，我不照。你这零食，你在那你照个，你看效果。不用。嵩山少林，我勒个兜啊！这大门还挺大的。哇，他这里这不是有塔司令汉堡啥的，还有德克士，咱还自己买了汉堡了。我靠，这边还有蜜雪冰城啊！吃饭的地方那么多，我还以为没吃的呢。今天咱就不进去了，就在这休息一晚，明天咱再上少林。这个地方晚上还挺安静啊，兄弟们，一个人都没有了。也没几辆车了。来上个厕所，这个厕所锁门了呢。我操，感觉好像是锁了呀。锁门了，进不去了。
反正这个地方休息吧，兄弟们。那边还有一个厕所，这个厕所没锁门。里面有水有电，而且这个位置更安静。我勒个豆，这啥情况，兄弟们？怎么突然间风雨交加，电闪雷鸣啊！我掉，这啥情况？我靠，这么大的风！看这雨啊！刚才还是晴空万里呢，真的，刚才满天星啊！那突然间怎么下这么大的雨，刮这么大的风？这哪来的一股妖风？把这手刮了。我勒个乖乖，这不会把咱那个车给刮到吧？咱这个车现在刮的都左摇右摆的。你听这个雨，没了，没了，操！一下就停了，真的瞬间就停了，它一点声音没有了。哇，这山里面这个天气怎么这么奇怪？啊，没了，风停了，但是雨还有点下啊，那一点风都不刮了，那树也不动了。这还有个塔斯汀汉堡呢，咱给它吃了。这是咱来的时候买的，凉了。哎，学这么辛苦。还行。今天来的稍稍的有点晚。